第二部分一共有8道题，每道题2分。我们来看第25题，给了这些数据代表学生的考试成绩，说在这个线上面画 dapla，dapla 也就是画这些点，这些点能代表频率，也就是这样的次数，一个点代表出现过一次。然后我们来看85，85有一次。然后2次、3次，所以我们就在85上画3个点，然后96，一次、两次，所以96画2个点。同理，然后我们把剩下的画完。画完了之后，来看第二问，median 是多少？这个 median 呢，也就是说，在这些数据当中最中间的那个成绩是多少？这个呢，我们可以去算，一共20个数据，20除以2等于10。如果答案是偶数呢，说明它的最中间的位置是在第10和到第11之间的那个数字，所以我们从最小往最大来数，数到第10和11。你第10个数字是88，第11个数字是90，所以80到90之间的那个数字是89，也就是说这个 median 中位数是89。还有一种方法呢，就是拿计算器，然后把所有的数据打到计算器里面来找这个中位数，然后按 stat。然后 Enter，把所有的数据都打到 Y1 这个位置。清理数据的时候呢，就是去到最上面 L1，然后按 Clear，再往下就完全清除数据。那按数据的时候，我们就是根据这个表格一行一行的来按。85 Enter，96。好，然后我们这20个数据都按完了之后，我们再按这 STAT，然后按 CALC，然后选择第一个，然后一直按 Enter，然后这边就得到很多很多的数据。X 上面一个 bar 代表的是平均数，是89.15，然后一共 N 是20个数据。然后 x 的最小的数字是82，q1 85，然后 median 是我们要的答案是89，然后这边还有 q3，还有最大值，所以可以在这边用计算器找到答案。第26题问2倍根号3加6是一个有理数还是无理数？解释你的答案。首先我们来算一下2倍根号3加6等于多少。这边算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不能够约任何的小数，所以来看一下 mod，然后我们这边要选 float，选中了之后按 enter，然后再回到面，然后来算答案，2倍根号3加6，这个答案呢是9.46410165………………因为计算器它没有办法显示完整的答案，所以它只能显示一部分。然后问这个答案它是有理数还是无理数？首先呢，有理数 （rational number） 它的意思就是能够写成分数的数就是有理数，并且写成分数的这些上下的分子分母都必须是整数才可以。
整数呢，它包含的正整数、负整数和零。给一些例子，比方说负二除以三，这个是有理数，或者是六除以一，这也是有理数，或者是五，这些也是有理数。无理数呢，就是比方说根号二、根号三，还有根号五，这些无限不循环的小数。所以我们来看这个答案，我们确定一下这个答案是否能写成一个分数。用计算器 math， 然后第一个 fraction frac 按一下，然后再按一下，它给到的还是相同的一个答案 9.46410615， 所以说这个答案它不能够写成一个分数。所以我们来解释，然后这个解释就是说它是一个无理数，因为这个答案不能够写成分数，一定要加上 with integers， integer 就是整数，不能用整数写成一个分数。然后另外一个例子呢，就是比方说如果你有根号二除以二，这也是个分数，但它的分子是无理数，它不是一个整数，所以它就是一个无理数。第27题，一个表格，这个表格一个车它有一个 trip， 然后它每个小时行驶的时间和离家的一个距离，然后它要问 average rate of change， 看到这个 average rate of change 时呢，就要用到斜率的公式 y2 减 y1 除以 x2 减 x1。然后我们需要找到 y1 y2 x1 x2， 让我们来看时间范围呢，是从两个小时到四个小时这个区间，也就是这一部分。然后我们就有了 x1 x2 x1 是两个小时， x2 是四个小时，那对应的 y1 是112， y2 是238。我们把这些数据带到这个公式里，所以就有了238减去112除以4减2，然后拿计算器算一下，分数就是 alpha y 等于238减112。除以4减2等于63，并且它的要求是要包含单位 units， 这个单位呢就是子是 from home， 也就是有离家有多少个 mile， 所以写到上面。然后分母呢是离家的时间有多少个小时，所以就是说它的平均速度是每个小时63个 mile。 28题给了一个一元一次等式，然后让来画图。画图的时候呢，我们要把它换成 y 等于 ax 加 b 的形式，所以我们要来求 y。 求 y 的时候，这边我们是3乘以 y， 然后我们要把3除掉，所以就是左右两边全部都除以一个3，然后我们就有了 y 加2除以 3x 等于5，然后我们要把 x 的这部分移到等号的右边，移的时候变号，所以就有了 y 等于负的2除以 3x 加5。然后画图的时候，我们从 y 轴截距开始画， y 轴截距是常数的这部分，所以我们要来 y 轴上面找5这个点，找到 y 轴截距之后，然后我们再根据斜率这一部分，负的2除以3，负2就代表说是下2，
右三，从 y 轴截距这个点下二右三，一二三这个点，然后我们再多找几个点，然后我们再反着去找出多一些点，反着话就是上二左三。然后所有的点找完了呢，我们把这些点连线，然后画箭头，把这个一元一次方程写到线的旁边，然后这样就画完了。第二问，解释为什么负六逗号九这个点是这条线的一个解。既然是解的话呢，就说明这个点一定要在线上面。我们先来找一下负六和九。负六和九是在这个点，因为这个点是确实是在这条线上面，所以就证明说负六和九是这条线的一个解。第二十九题给了一个 Lake equation。3x 平方减 2x 减6等于0，然后要求解 x， 并且说把答案的时候误入到百分位 100th 百分位。所以我们来用这个 quadratic formula， 它的公式是 x 等于负 b 加减 b 平方减4乘以 a 乘以 c 除以2乘以 a。 我们需要找到 abc， abc 是这么找的，A 是 x 平方前面的数字，也就是有几个 x 平方，这边 A 一共是 A 是3，因为有三个 x 平方。 B 呢是 x 前面的数字，也就是有几个 x， 这边有负二个 x， 一定要带负号。 C 是常数，常数呢是负六，这样我们就有 ABC， 然后把它带到公式里，所以我们就有了 x 等于，带的时候一定要记得打括号，负的 b 加减根号下 b 平方减4乘以 a 乘以 c， a 是 3， c 是负 6， 再除以一个2乘以 a。 都带进去了之后呢，我们把这个分式全部打到计算器里，然后答案要约到百分位，约的时候按 mod， 百分位是在 float， 选二，零是整数，一是十分位，二是百分位，然后按 enter， 再回到主页面，分式的话我们先按 alpha y 等于 enter， 然后把所有看到的东西都打到计算器里。打的时候记得要分开打，因为这边是正负，正负的话就说明有两个答案，一个是解，所以我们先按加的。按完了之后我们来看答案，这答案是 1.79， 然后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答案，然后这边回到计算器，把中间这个加减的这部分改成减号，然后答案是负的 1.12。 第30题给了一个分段函数piecewise function，
然后这个 f of x 等于 rx 减3，在 x 大于3的时候可以用这部分的函数，在 x 小于等于3的时候用 f 的 x 平方加15这部分函数。然后问题问要找到 f3 的答案， f3 括号里面的这个数代表 x， 所以是 x 等于3。 x 等于3的时候我们要选择下面的这一部分来算，负的 x 平方加15，原因是给的这个取值范围，它的取值范围是可以取到 x 等于3的部分，上面这个是 x 大于3的时候可以用 2x 减3这个部分的函数。所以我们先来算 f3 等于多少，算的时候呢我们把所有的 x 都代换为3，代的时候记得按括号，所以就负的3平方加15，然后就是3的平方是9，所以就负9加15，负9加15等于6，所以 f of 3等于6。然后第二部分 justify your answer， 看到这个时候一定要用文字解释为什么，就要说大概解一下这原因，选择 f of x 等于负 x 平方加15，原因是它的取值范围是 x 小于等于3，包含了 x 等于3，然而 f of x 等于 2x 减3，它的取值范围不能够等于 x 等于3，所以说我们不能选择这一部分的函数。第31题给了一个等式 x 平方减8x 等于负的41，然后要把这个等式改成 x 减 p 括号的平方等于 q， 这种形式叫做 completing the square。 然后我们换成 completing the square 呢，首先我们要找到 b 呢也就是有多少个 x，在这里 b 是负 8， 因为是负 8 乘 x。 completing the square 其中一个关键步骤就是等号两边要同时加一个 b 的一半的平方，也就是 x 平方减 8x 要加 b 的一半，负8的一半的平方，在等式的两边。然后呢我们来稍微化简一下，就等于 x 平方减 8x 加负8除以2等于 4， 所以就是4的平方，4的平方等于4416。然后下一步就是完全平方，大的括号平方，第一步 x 写这儿，然后这部分写这儿，然后右边接着继续化简，负的41加16等于负的25，然后我们这道题就做完了，就把它改写成括号 x 减4的平方等于一个常数。第32题完全应试分解，这个呢有一个公式，这个公式就是 a 的平方减 b 的平方就等于括号 a 加 b 乘以括号 a 减 b。 然后我们来看，把36减 4x 平方怎么能够化成 a 的平方减 b 的平方呢？首先36可以把它写成一个数字的平方，那这个数字就是6，因为6636，减去 4x 平方要把它写成一个东西的平方，那也就是可以写成 2x 括号的平方，因为2的平方是 4x 平方，就是 x 平方，刚好可以还原成
4x 平方。这样写完了之后呢，我们就得出这边的 a 等于 6,b 呢等于 2x， 然后用公式分解，我们就得到 a 加 b 6加 2x 乘以6减 2x， 这样就做完了。做完了以后，我们可以用计算器来检查下答案。首先到 y 等于，然后我们把36减 4x 平方放到 y1， 然后把得到的这个答案放到 y2， 这两个式子应该是完全相等的，只是它们的书写形式不一样，所以因为完全相等，它的 x 和 y 应该相等。来看一下表格，当x 等于负3的时候 y1y2 完全相同，然后同理当 x 相同的时候 y1y2 也是完全相同的，所以说我们答案是对的。第三部分一共4道题，每道题4分。我们来看第33题，在 Laura 玩高尔夫球的时候， x 代表的是时间，然后 y 代表的是球离地面的高度，然后可以用这个出来表示 h of t 等于负的 16t 平方加 48t， 在这里面 h of t 代表的是球离地面的高度， t 代表的是出去的一个时间。然后第一问是要画这个图，画图的时候我们需要找一些点，我们就可以用计算器到 y1 的地方，然后把这个函数打进去。打的时候呢，所有的未知数都可以用 x来代替，所以就是负 16x 平方加 48， 然后我们来找点，从 table 里面来画。画的时候呢，我们要从最小从0开始画，因为这个时间没办法等于负的。然后接着找的时候是高度是32个 feet， 一秒32，然后两秒的时候也是32，第三秒的时候变成零。那这边我们看一下，如果我们就这样画图的话，它没有一个顶点，因为在一秒跟两秒的时候它的高度都是32，说明它的顶点应该是5秒的这个位置，但是计算器里面并没有 1.5 这个数据。这个时候我们需要按加号，然后按 0.5， 再按 Enter，这样后我们可以看到这表格里面就出现了 1.5 的这个数字。 1.5 的时候它的高度是36，然后我们也可以看一下图，这个时候这图能够明显的发现看不全，这图表的 x 的最小到最大是从负10到10，而且 y 的最小最大也是从负10到10。我们需要把这个变一下，变的时候我们需要按这个 window， 然后把 x 的最小换成0，因为图里面的 x 最小就是0。把 x 的最大时间这边显示是4，就写4。然后 x scale 的意思就是说它这个是增加多少。这边看一下每一格是增加 0.5， 所以就把这边写成 0.5， 然后 y 的最小也是 0， 然后 y 的最大是 40， 然后 y 轴它每一格增加是 2， 所以就写2。然后我们再来看这个图，就能够得到这个抛物线，抛物线当中能够很清楚的看到它的顶点坐标 1.5 的时候，然后看一下表格，然后确定是36的高度。然后我们来把这些点连成一个抛物线，这样子我们就画完了。然后第二问是问最高的高度是多少，最高的高度就在这里是36 feet。然后第三问，当球击打到地面的时间，球落地，那就说明它的高度为零。那高度为零的时候呢，就是在第三秒的时候，就高尔夫球落到了地面上。第34题给了一个这个表格
x 代表增加的课堂的次数，然后 y 代表的是数学 SAT 的成绩，然后要求这个 linear regression equation 这个等式是多少，然后并且把答案约到百分位。看到这种题呢，就直接把表格按到计算器里。按之前呢，我们一定要把这个答案约一下 mod， 然后 float， 然后 100 是选2，选完后按 enter。弄完了后，我们去 stet， 然后 enter。我们把 x 的数据打到 L1， 这边清理表格是去到 L1， 按 clear， 按下面键。然后 x 的数字是31676，打到 L1 里。然后再把 y 的数据打到 L2 里。按好了之后快速的检查一下有没有错误，没有的话我们接着按 STAT 去按 CALC， 然后 Linear 是选第四个 Linear Regression Equation， 然后按 Enter， 然后接着按 Enter。 然后我们就有了这个线性方程 y 等于 axrb，这里的 A 投出来了是 40.48， 所以带进去乘以 X 加 B， B 也有了是 363.81， 这样就完成了第一问，写出了这个 Linear Regression Equation。 第二问 Correlation Coefficient 是多少？ Correlation Coefficient 呢，就是 R 的值，R 的值是最后一个是 0.84， 同样要约到小数点后两位。第三问，解释这个 correlation coefficient 在这道题里面的意思。首先呢，这个 correlation coefficient 是正的，然后并且它是接近于一的，所以它的意思就是 it's a positive strongcorrelation，positive 因为它是正的 ，strong 代表说它是接近于一。它在这道题的例子就是说，当你去参加这个课的次数越多，那你的成绩就会越好，它是一个正向的影响。然后解释。然后这个句式可以，这都可以写成同样的，就写 s， 然后这边写 x 的名字，然后这边写 increase， 然后再写 y 的名字。如果是 positive 的话，那就是 x 增加 y 也增加，或者是 x 减少 y 也减少。如果它是 negative 的话呢，就说明当 x 增加 y 减少，或者是 x 减少 y 增加。第35题说 Julia is 4 years older than twice Kelly's age x， 所以 Kelly 的年龄是 x， 然后 Julia 的年龄是 Kelly 的两倍，就是乘以2，然后 older 就是还要再多，年龄再大，所以就是再加四岁。然后我们来读题，说 proud of their ages is 96， 他们两个人的年龄相乘等于96，然后要写出一个等式。那既然是要相乘的话，那就是0乘以 Julia 的年龄要等于96，然后已知 Kelly 的年龄是 x， Julia 的年龄是 Kelly 的两倍，也就是2乘以 x， 然后再多4岁，再加4，然后括号括起来，然后所以我们就等于 x 乘以 2x 加4要等于96。第二问要求 Kelly 的年龄， Kelly 年龄是 x， 所以我们来解 x。解 x 的时候是括号，
开括号的时候就是把 x 乘以括号里的每一项， x 乘以 2x 就是 2x 平方， x 乘以4就是 4x 等于96。然后这是一个 quadratic 二元一次，我们先来移项，把常数项移到等号的左边，移的时候变号，然后也同时出一个2，然后呢我们要找到两个数，那两个数相乘等于负的48，相加等于2。然后比较快速的做法呢是可以用计算器来找到这两个数。先把我们的这个式子打到 y1。按完了之后来看一下表，当 x 等于多少的时候 y 等于0呢？这边可以看到 x 等于6的时候 y 等于0，所以 x 等于6。或者可以看一下图，然后据图我们看出来这个图跟 x 轴的交点交在 x 等于6和 x 等于负的二三四五六七八负八，然后已知这个是年龄，年龄不可能是负的，所以我们只能选择其中一个答案 x 等于六。算完了之后，我们来看第三问。开里年龄的差是多少？差的话我们就要把这两个年龄相减，相减的时候我们需要知道茱莉亚的年龄是多少。茱莉亚的年龄是开里的两倍加4，我们已知开里的年龄是6，所以茱莉亚的年龄就是2乘以6加4，26 12 12加4等于16，所以年龄是16。然后他俩的年龄差呢，就是茱莉亚的年龄减去凯莉的年龄，就等于十岁。第36题，画不等式。画不等式的时候呢，同样也是要按照画 linear 线性的方式，把所有的不等式要换成 y 等于 ax 加 b 的形式。所以第一个 2x 减 y 大于4，先把它改写一下，把 2x 移到右边，所以我们就有了负 y 大于正的 2x 移过去变成负的 2x 然后加4。这前面是个负 y，负 y 就是负一个 y， 我们要把负一去掉，去的时候要用除法，每一部分都要除一个负一。不等式除一个负数的时候比较特殊，除的时候一定要记得变号，所以负一除以负一等于一，所以 y 要小于变号，这边等于 2x， 4除以负一等于负4，所以改写完后就等于 y小于 2x 减4。画的时候同样也是要从 y 轴截距开始画，从负4开始，负4就是在 y 轴上找负4这个点，找到点了之后根据斜率，斜率是 2， 写成分数就是2除以1，也就是上2又1，上2因为2是正的，所以从负4这个点上2又1，然后找出所有的点。找完了这些点之后呢，画不等式我们需要考虑它的线，如果是大于或者是小于，那它的线要用均线，如果是大于等于小于等于带等于号的话呢，那它的线要用实线，所以这边是小于，所以我们要用虚线把这些点连起来。
连完后画箭头，然后把不等式写到线的旁边。接下来我们要考虑它的取值范围，如果是小于或者小于等于，那它的取值范围是在这条线的下面，如果是大于或大于等于，那它的取值范围是在线的上面。这边是 y 小于，所以它的取值范围是在我们画的这条线的下面，所以是这一部分。知道取值范围了之后，我们需要从这条线然后往这个图的边缘画阴影。它的意思说在这个阴影面积里，任何的点都是等式的一个解。这样我们就把第一个画完了。第二个同理，先来改写一下这个不等式，把 x 移到右边，所以我们就有了3y 大于负 x 加6，然后除以3，全部除以3，因为除的是个正数，所以我们不需要它的符号，所以还是 y 大于负1除以 3x 然后加2。从 y 轴截距开始画，在 y 轴上找2这个点，找了之后呢，根据斜率负一除以三，负一是负的，所以是下一右三。然后我们把所有的点都找出来。找完这些点了之后呢，这大于的话，我们要用虚线连接起来。然后把不等式写到线的旁边。然后来看解析范围，因为它是大于，所以说解集范围是在这条线的上面。那我们来画阴影面积，然后最后一步是把重叠的阴影面积这部分要写一个 S， 也就是共同的解集范围是在这个区域，也就是说在这个区域里面的任何一个点都是这两个不等式的公共解。然后第二问，问4和2这个点是他们的解吗？然后并且解释原因。我们来看一下这个4、2这个点在哪里。4、2点是在这儿，这个绿色的这个点确实是在这个重叠的阴影面积里面，在这 S 的这块区域里，所以说是的，它是一个公共解。然后要解释原因，原因就是这个点在 S 的区域里。第四部分有一道题，这道题是6分。第37题 Jim 他有一袋硬币，这一袋硬币里面一共有28个，其中 Nickels 是5分钱的意思，5分钱就是 0.05， 一共有 N 个。然后 Quarters 是2毛5，也就是 0.25， 一共有 Q 个。然后加起来一共是有4块钱。第一问要写一个等式组，我们第一个式子就是28个硬币，也就是有多少个5分钱 N 加上有多少个2毛5 Q， 应该要等于一共28个硬币。第二个呢就是多的硬币一共是4块钱，也就是说是5分钱，5分钱乘以 N 个，然后再加上2毛5乘以 Q 个，
就是一共是四块钱，这样就把第一问写完了。第二问是说要解一共有多少个两毛五，多少个五分钱。解这道题它一共有两个未知数，一个是 N 一个是 Q， 所以我们可以用消元法来解。消元法也就是说把其中一个未知数消掉，这边我们可以来 N 消掉。这第一行 N 前面的数字系数是1，第二行这个系数是 0.05， 既然消掉的话，我们要确保它的系数是相同的，所以我们可以把这个乘以 0.05， 然后乘进来了之后呢，我们就得出了一个新的式子，这个新的式子呢就是 0.05n 然后加 0.05q 等于 0.05 乘以28 1.4， 然后相同又同为正，要把它消掉的话要用减法，所以我们可以相减第一个式子减第二个式子，减了之后 0.05n 减去 0.05n 就等于0，这部分消掉。第二部分 0.25q 减去 0.05q， 然后可以拿计算器算一下， 0.25 减 0.05 就是 0.2， 所以就是 0.2q， 然后4减 1.4等于 2.6， 然后就有了 0.2Q 等于 2.6， 这边要把 0.2 消掉，所以左右两边同时除以一个 0.2， 0.2 除以 0.2 等于 1， 就是一个 Q， 2.6 除以 0.2 等于 13， 所以 Q 就等于13。知道 Q 等于13后，再把它带回到原方程里，我们可以选任意的一个原方程，可以选最简单的那个，也就是第一个，已知 N 加 Q 等于28，并且 Q 等于13，所以可以算出来 N 就等于28减13等于15个，也就是说一共有15个五分钱和13个两毛五。最后一问， Jim 他额外得到了三块钱，并且这三块钱是由相同数量的五分钱和两毛五组成的，然后问他一共得到了多少个硬币。然后第二方程组就是硬币的数量，然后他说得到的五分钱和两毛五是数量是一样的，也就是 N 等于 Q。 然后呢，05N 加 0.25Q 要等于3块钱，然后来解一下这个 N 等于 Q， 也就是说可以把所有的 Q 来换成 N， 那就是等于 0.05N 加 0.25N 等于3块钱，然后加 0.05 加 0.25 就等于 0.3N 等于3，然后同时除以 0.3， 0.3 0.3 相除就等于1，那 N 就等于3除以 0.3， 那就等于10，也就是说获得了10个和10个两毛5。